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个礼拜带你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上个礼拜的国际知识网呢，我们有聊到所罗门群岛可能会和台湾断交。我不知道这一集在中秋播出的时候，中间会不会出现什么状况？那如果有的话，就跟大家说声不好意思。结果9月16号的所罗门群岛总理就真的对外宣布，正式终止与台湾长达36年的外交关系，转而与中国建交。然后这个礼拜，吉里巴斯也宣布与台湾断交，短短1周内就失去2个南太平洋邦交国，也让友邦数量降到15个。那邦交国数量向来是台湾非常关心的指标，但如果我们退一步来看，两岸之间的外交对抗其实只是中国南太平洋政策的一部分。但这个时候或许应该看看中国和西方国家近年来在这一片区域做了什么，在思考背后的利益冲突在哪里。先来认识一下南太平洋。南太平洋所指的呢，大约是从赤道到南纬60度的南太平洋海域。那除了开发程度很高的澳洲、纽西兰之外，这边有14个主权独立的小型岛国。在所罗门群岛和吉里巴斯断交之后，台湾还有4个友邦在这里。那这14个岛国的人口不多，加总起来不到1000万，也都面对国土面积比较小、天然资源少、地势低洼、距离主要市场很遥远等等的弱势条件，让他们的经济挑战呢跟一般的发展中国家不同，开发程度也比较低。所有国家的 GDP 加起来只有330亿美金，相当台湾的5%。经济发展不容易，贫穷问题就跟着来了。这些国家多半有2成左右的人口处于极度贫穷，也就是无法负担基本生活需求的状态。例如巴布亚、纽几内亚和所罗门群岛就各有30%和23%的赤贫人口。为了生存发展，小国寡民的岛国高度仰赖国际援助。那澳洲作为南太平洋最大国，加上这些国家就在澳洲的对外航道上有战略意义，就自然成为主要的贸易市场和经济援助国。那根据洛伊国际政策研究所的统计资料，从2011到2017年，澳洲总共承诺了113.2亿美金的援助预算。然而，除了澳洲、纽西兰之外，从2011年开始，中国也大量投资南太平洋。截至2017年，承诺了总额69.4亿美金的赠款和优惠贷款，超越纽西兰的18.3亿美金，成为南太平洋的第2大援助国。从2013年开始，中国发展“一带一路”计划，打造串联世界经济带的贸易网络。那截至2019年8月，已经有136国和30个国际组织跟中国签约，其中就包含8个南太平洋岛国。那相对于澳洲，针对当地的医疗、教育、政府治理等领域进行援助，中国对南太平洋的援助呢，主要专注在港口、道路等等基础建设。那另外还有一个不同的地方，就是澳洲的援助100%是赠款，不用还钱，而中国高达69.4亿美金的援助预算，只有9.6%是无偿的赠款，剩下的90.4%都属于贷款。那根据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资料，这8个参与“一带一路”的南太平洋岛国有5个存在中到高度的债务危机风险，很有可能还不起。那明知道这些南太平洋岛国距离市场遥远，而且很有可能会还不起动辄1000万美金的债务，那为什么中国会大力投资南太平洋呢？那中国官方立场是基于平等互惠，为南太平洋这些国家提供诚挚的援助，希望共同打造繁荣愿景。不过呢，外界也一致认为背后还是有政治和军事考量，一方面可以直接压缩台湾的外交空间，另一方面也有对抗西方世界的战略价值。南太平洋岛国的地理位置相当关键。第2次世界大战的时候，有很多重要战役都在这里发生。当时日军占领多个岛屿，建立基地，布局攻打美军，同时也制衡澳洲。后来美军也运用万纳度作为反攻日本的基地。那到了冷战时期，南太平洋这些岛国则成为西方世界防堵共产势力扩张的第2岛链的一部分。那目前美国在关岛和马绍尔群岛都有基地，也在澳洲达尔文港有驻军。那对中国来说，澳洲北方的巴纽和所罗门群岛具有防堵美澳连线的军事价值。如果高额援助背后隐藏了债务陷阱，让中国有机会合理推展军事合作，就能突破第2岛链，挑战澳洲和美国多年来的布局。
为了防堵中国在南太平洋扩大影响力，澳洲当局除了积极外交沟通，也有实际作为。例如，2016年，中国电信商华为成功标到海底电缆工程，要负责架设从所罗门群岛到巴布亚纽几内亚，再连接澳洲大陆，总长4000公里的海底电缆。但澳洲后来在2018年以负担1亿多澳币的工程费用为代价，成功说服巴纽和索国政府签下新约，把案子交给了澳洲公司。那同年，澳洲也和美国在巴纽共同建立海军基地。另外，澳洲在2019到2020的预算案中，还拨了14亿澳币给太平洋区，占整体援助经费的35%之多。那在此同时，美国也以推动援助计划、展开情报合作、增加当地外管人力等方式，企图巩固双边关系。纽西兰和日本等等传统盟友也都承诺要加强跟当地的合作。那谈到南太平洋，这几国口径一致，就是要确保自由开放的印太区域。针对中国的意图可以说是不言而喻。那讲了这么多，好像都没有提到南太平洋岛国自己的立场。对他们来说，澳洲以至于美国虽然是一直以来援助不断，但也喜欢下指导棋，以老大哥自居，而不是从当地的利益出发，让各国官员颇有怨言。那话又说回来，面对近年来积极出资的中国，除了带来桥梁、港口等等建设，也让大量涌入的中企和移民掌握当地房地产等资源，引发一些民怨。那岛国政府能不能借由在两强之间摆荡带来实质好处，还得观察。可以肯定的是呢，这一片区域已经成为中国和西方对抗的前线，双方将会持续出招。各位大风吹，我们下回见。上次的国际知识王从出题到现场一起玩游戏，我跟3位编辑都玩得很开心。可是算一算，从出题目到拍摄到剪接后置，大概花了5天以上的时间，说真的也还蛮吃力的啦。那目前我们请这样继续做下去，不过要多久一次，或者是要不要改成直播的形式，我们就要再想想看咯。先谢谢大家的支持。